射箭运动程序的说明，安全运动前的准备工作，身上所佩戴的贵重品可能会造成器具的破损，来导致人体受伤，请取下可能会碰到弦或弓的手表、首饰品，带护指，将环绳穿过惯用手拉手的中指，在食指和中指间夹住白色的配件，用绳子固定好，带护臂，在护指手的相反手臂上肘部和手腕间带上护臂，这是弓弦所碰撞之处，所以在运动过程中进行适当的调节。站姿，握弓的手在靶标一侧，侧身对着靶标。上箭方法，首先把箭放上台座，将弦插入箭后面的凹陷处，这时请注意箭上的三根箭羽，三根箭羽中有一根是白色，为了避免碰到弓，请把它对向自己身体一侧，确定好方向后插入弦上，随后用手握住把手，将箭固定放在台座上，拉弓，再带护指拉弓手的食指和中指处夹住箭，将弦拉到下巴处，这时拉弓的手肘部不能弯曲。拉弓时的注意事项，手臂长或个子高的人拉到下巴处可能会造成弓的破损来导致受伤，拉弦时请确保箭头伸出弓箭5厘米，射箭，拉好弦后向目标中心射放。其他的注意事项，有脱弦的危险性，请勿空打，射击距离在20米以内，所有使用的器具都已经过消毒杀菌的处理，请放心，请大家遵守规则，尽情享乐射箭运动和大石山的自然。